老公，你没事去陪初宝玩一会儿呗？你见过哪个大男人一天到晚带娃的？你就去陪他玩一会儿嘛。说不去就不去了。哦。走，去吧，妈妈带你去玩。哎，给抱抱。弟，你看一下，找个大一点的。来，坐一个，坐一个。好，你把它放进去，放到篮子里面哦。飘飘吗？好飘飘，谢谢妈妈。不客气。爸，我给你吹下毛。咦，坐坐，来去吧，放进去，谢谢妈妈。哇，好多花！好多花，给妈妈。你给我呀，我这个装花的。花姐好漂亮。走，去吧，回家。回家。来了，仿佛心有所念的你也认真。